丢鱼。你看我看那个鱼湖在丢鱼。没有，他没有在。他就是在啊！看到2个，看没看到？看不到这个石板。哦，这里。他们就是2折是11点的时候。那个蓝角，他要去白河，他要白河。对啊，我怕人家。对，从哪里飞的？从也有，就是白河，对不对？在白河。不太知道，应该是很远的，要吃鱼类。然后他可以捕得到吗？对，看到那边是很多。我看不看我看好几次就看不到，20几年。对啊。现在这个不叫白河。叫白河。那天那个钩子对不对？我是钩子不需要，那钩子不要打上去。No, I don't. Oh, yeah, you're right. 他这个没有很新鲜的，就是爬起来。跟我们一样，那个。然后那个乌龟这么大，我给我放它那个那个这么大，有时候你放下去才跳起来，会跳起来。那边也有乌龟。左边那边坐地。下水，就你这2个。